好，各位八位数的伙伴，大家好哈。那我是今天的这个培训讲师，我是 Max。今天的这个课程主题呢，我们是这个营销高手培训认证课程的章节。好，那是必修课程。如果说你今天有购买营销高手，你一定要看这堂课程，因为这堂课程呢，对你在未来赚取奖金的一个流程呢，会非常有帮助哦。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呢，会来跟大家来介绍，就是当你今天购买营销高手，你会拥有什么样子的一个服务项目，然后你要怎么样透过这个营销高手呢，能够帮你赚取这个奖金收入的来源。名单有财富呢，那名单呢可以说是成交的一个根本。那原则上，其实营销高手呢，基本上就是透过收集名单来赚取奖金。所以呢，当你拥有这一个营销高手的方案呢，你就可以开始透过 Barnet 的这个工具，然后来收集名单，赚取这个奖金的一个自动收入。如果说你今天你拥有这个营销高手的这个方案，那我们会有提供这个培训，我们会教你怎么样操作，然后再来呢，培训的一个过程呢，就是会教你怎么样使用我们的工具，然后还有一些营销的技巧。当你经过培训完毕之后呢，我们会帮你去做一个认证的考试。当你就是参加完这个认证考试的流程，我们会确保就是说一些品牌的基本的知识，然后营销专业的一些营销的一些基本知识，还有我们工具的一些使用的方法。好，大概知道这个通过这个认证呢，你就拥有这个营销高手的资格。你就会开始透过我们的名单采集的工具来收集名单。如果说你在流程使用上有问题，你可以透过我们的1对1的培训的顾问，我们会排除你遇到的问题，我们会教你怎么样来解决这个问题，然后来更有效率的能够赚到这个名单以及自动成交的一个奖金。好，首先呢，这个培训呢，我们会有这个礼拜四的一个直播课程哦。这个直播课程呢，我们会教你怎么样透过各个渠道实战的方式，透过各个渠道收集到流量名单，甚至我们会教你收集到好成交的名单。原则上的话，其实我们每一个礼拜四提供的这个主题不太一样，有透过 FB Club， 有透过 Line， 有透过微信，所以你可以在我们的这个直播课程里面学到各式各样不同的营销课程，以达到你可以透过不同的渠道呢，能够达到这个推广名单、赚取奖金的一个目的性。好，所以呢，我们会按部就班的培训你变成一个专业的网络营销达人。好，再来呢，我们会给你一个就是营销高手的培训网。这个培训网呢，其实上面有各式各样的这个营销的一个专业知识的一个技巧。好，现在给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培训网的内容。这个培训网的内容呢，我们会给你这个培训网它的网址是 mn.8atcs.com。这培训网呢，我们做好了就是有必修课程，还有营销高手认证的这个架构。那原则上，如果说你今天你要学习我们的一些比较属于是分类性的课程，我们这边有1对1营销、影响力中心，还有直播实战课程，还有名单流量营销工具的一个使用，全部都可以在这些分类找到你想要学习的课程。好，那这些课程呢，其实基本上呢，我们都会定期提供我们会提供新增这个实战课程来教大家来操作这个营销的一个流程。所以其实我们这培训网的课程呢，其实每个礼拜我们都会定期的去做一个更新。那很多的会员会反映说，那如果说我直播课程没有办法上到，那如果说你礼拜四下午的时间你没有办法上到我们的直播课程，你可以到这边。营销高手认证课程这边有个直播实战培训示范，这边可以找到我们的这个直播实战课程的一个记录档。如果说你今天你没有上到我们的直播课程，你可以到这边来做这个补课的一个流程。好，那刚刚忘了跟大家提到，就是说，如果说你想要报名我们的直播课程，可以到我们Barnet的官网，88的官网。
好，直播课程的话呢，我们是在官网的首页下方，这边有一个全球线上培训。那这边点进来之后，好，大家可以在这个页面去报名我们的这个直播实战培训。哦，那是在中间的这一个栏位。哦，点进来这边，哦，每个礼拜四我们都有新增场次，你可以在下面去输入你的个人资料，哦，去完成这个报名的动作。那我们就会把这个课程链接发到你的信箱。哦，礼拜四下午2点的时间呢，你就可以上我们的这个直播实战的课程。如果说这一堂课没有上到，那刚刚有提到嘛，我们会把它归类在这个培训网里面，我会归类在这个直播实战培训示范里面。好，那我们还有其他的直播实战哦，比如说你有买高级经营权，你有买经营权的项目，你可以参加我们礼拜二，我们礼拜二早上11点的课程。那如果说你有买我们的成交高手，成交高手的话呢，你可以报名我们这个成交高手直播实战课程。好，所以呢，原则上这个培训网呢，它可以当做是你就是更新让你学习到新的这个网络营销资讯的一个平台，一个培训平台。那当然，你也可以在这个培训平台里面呢，找到每次直播这个实战的这个影片的记录档，然后当成是你这个复习的一个网站，复习课程的一个网站。那里面的课程你都可以重复看，然后直接看，你可以看到你学会我们的操作技巧为止，上面的课程都可以无限次的学习。好，那当你就是接受完我们这个培训之后呢，基本上我们客服呢会给你一个就是营销高手认证的考试的流程。那原则上你必须要完成这个认证考试，我们才会帮你开通你的营销高手的这个认证的证书。那其实这个题目都不会太难，它就是在我们这个影片，如果说你看完的话，你都可以找到这个考试的答案。好，那如果说你第一次考试没过，那我们会再帮你，我们的培训部呢会再帮你做一次审核，那会邀请你再参加一次复试。通常呢，复试通过的几率是100%，所以呢，大家不要被这个考试好像吓到了哈。原则上的话，你只要参加考试，我们都可以很顺利的帮你通过这个考核。如果说你今天通过这个考核，好，我先跟大家讲这个考试的流程哈。大家可以到我们的这个培训网。我们这有一个营销高手认证考试，当你点选这个，它有一个下拉式选单，然后会在这个营销高手认证流程须知，然后点第一个流程须知，它会要你输入你的账号密码。好，那当你就是输入你的账号密码登录到这个培训网之后呢，那这边就会引导你去做这个认证考试的流程。那你点选这个考试网址，它会叫你填写资料，那你就会直接进入到下一个阶段，直接去做这个问答题的一个回答。它其实就有点像是问答题的方式，就是我们问你一个问题，你就直接用你的想法去把它表达出来，然后再去按这个提交的一个考试流程，那我会帮你去审核你的考题，是否符合，就是去检视看你有没有搞懂我们大概这个营销高手它的一个整个运作的流程。那像如果说你今天已经通过考核之后呢，你可以在班内的平台看到这个证书的一个开通。我们到班内的点 C。如果我今天已经就是通过 email 已经收到这个考试通过的一个结果我可以到账户这边来，账户管理，然后呢，你会看到账户管理的这边认证专区，你的营销流量名单高手这个证书呢已经开通了。原则上的话，你开通之后呢，你在我们班内的透过这个主题知识库收集到的名单你都会直接进这个自动成交流程。也就是说，收集到的名单呢，我们的平台的系统会帮你自动营销，帮你成交，那你会拿到自动成交奖金。那当然，你引导进来的名单，我们也会提供给成交高手来帮你去做成交。好，那另外的话，我们会在你的账户，这边也帮你开一个叫做888自动成交系统。
你可以在这个系统去输入一些你自己觉得可以营销的名单，那我们的系统也会帮你做成交。好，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就是说，当你已经购买完这个营销高手认证考试之后呢，一定要参加我们的这个一定要参加我们的这个认证考试的流程，那我们才会帮你我们才会帮你开通证书，你才可以拥有推广名单、赚成交奖金的一个机制，好吗？好，那怎么样收集名单呢？工具在哪里呢？哈，我们这个8net 呢，我们提供了很多元化的一个流量名单词典收集的系统。那它叫做这个主题知识库，大家可以在这个首页888的首页的下方，好，你可以找到这个主题知识库免费赠品。这边呢提供了非常多元化的一个就是主题的页面像大家可以在做别的分类啊，像有什么电子商务啊、人际关系啊，然后还有宠物资讯，然后语言，大家可以透过自己的想要收集的名单，想要收集的名单页面，比如说我今天有卖一些美容产品，那我可以去分享这个美容秘籍大公开。那只要收集到的名单，你可以去用于你自己的产品的营销用途。比如说 ，OK， 我在我的账户，我透过刚刚的页面收集到一笔名单，它会跑到这个推广名单记录这边来，然后会因为它是免费赠品的这个项目，所以它的名单会跑到免费赠品推广记录这边。假设这个名单呢是刚刚我透过这个美容秘籍大公开收集来的名单，那我可以针对这些名单去做这个我产品的，我可以卖它面膜，可以卖它保养品因为它是对美容感兴趣的嘛。那另外，因为我有购买营销高手的这个资格，所以基本上我透过这个主题知识库收集来的名单，8net 平台会自动的帮我去追溯这个名单，甚至成交高手也会帮我去成交这个名单。好，了解吗？这是跟免费会员的差别哈。一般来说，免费会员或其他的会员资格的话，你收集到的名单，你只能做于自己营销的用途。但是如果说你有营销高手的资格，这个名单的话，你就会直接进这个8net 的自动成交的流程。好，所以有各式各样的名单的这个收集页的赠品的机制，都可以让你去做推广。好。那只要说你通过我们的主题知识库呢，收集到一笔名单，是名单奖金是0.01。好，那如果说今天呢，这个名单呢，系统帮你成交或成交高手帮你成交，就是依照你的会员等级再拿30%。比如说，我今天收集到这个名单是，我刚刚收集到这个美容秘籍的名单，假设我收到一笔，就是这个来源的名单，然后系统呢，可能后续呢帮我推荐的名单买了营销高手加成交高手，比如说他买了营销高手好了，我们看一下营销高手的推广奖金是多少趴哈，也就是说，如果说它是定价是$800嘛，那如果我是目前是 VIP 是30%，就可以拿30%，就是$240那如果说系统推荐这个名单买了营销高手，这个名单当初是我引导进来的，我就可以假设我的等级是 VIP， 我就是可以拿到我的等级的30%嘛，就是240再乘以30%，就是$72，$72。它是这样子的一个奖金计算的流程，也就是依照你会员等级再拿30%。大家都很好奇，就是说，每个名单收集进来，888都会帮我成交。那这样子是我要推哪一个名单的成交的一个效率会更快呢？那大家都知道，我们8net 是一个算是一个赚钱主题的教人家辅导人家怎么样去赚钱的一个平台嘛，所以基本上的话，我们提供的方案都是跟赚钱相关的。如果说你今天你收集来的名单是想要在互联网上赚取收益，是想要在互联网上获利，甚至说他有想要增加收入、想要赚钱的这些名单的话，我们的系统会更容易的帮你这些名单去创造成交，而且我们的成交高手也
它会更容易的帮你去引导这些名单来帮你去做成交。这个就是精准名单的定义哈，也就是说。也就是说，今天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像我们通常密讯啊，我们的一些活动，我们卖的都是我们的 offer 方案，我们的 offer 方案都是重复自动收入，我们的 offer 方案都是像是营销高手、成交高手，这些呢是教你怎么样赚钱的这些名单。但是呢，如果说你透过这个主题知识库，你可能收集到这个对美容感兴趣的，那如果这些对美容感兴趣的名单，我们推它这个互联网加的方案，或者说我们去推广它成交高手的方案，相对来说它的成交率可能是比较低的，因为这些名单一开始是对美容感兴趣，它可能对赚钱的议题感觉还好，所以我们必须呢要帮公司、帮 Barnet、帮我们的成交高手收集到更精准的名单。所谓更精准的名单，就是对这个产品感兴趣、对赚钱感兴趣的这些名单。好，那这些名单的这个页面呢，我们把它归类在指定赠品奖金加倍送的这个专区。所以你点进来这个专区呢，你就会发现哇，有很多的名单是跟赚钱相关的。有这个学会一个方法，每个月100人重复自动收入。好，比如说我们透过这个页面收集来的名单，我们可以卖它什么？我们可以卖它互联网加嘛，因为他看完这个影片，可能开始对互联网加有一些概念了。这种就是精准名单的概念。还有就是为什么一个月可以多赚$5000？那这个的话，我们可以卖它比如说经营权或者是成交高手的方案，这种就是精准名单的一个概念。好，那如果说你今天你透过这个名单收集页收集来的名单，因为它是一个特定的专案，是更精准的名单的来源，所以呢，你透过这个专区收集到的名单，我们会额外给你$2.5。因为你们收集到的这名单是属于是精准的，是有机会帮公司创造收益的，所以这个专区的名单奖金会是$2，就是多给你$2。假设你今天是营销高手，那刚刚有提到嘛，主题支出是0.01元。如果说我又透过这专区收集到了一笔名单，会再多$2，所以就是2.01元。好，了解吗？好。所以呢，大家一定要多多的利用这个奖金加倍送的专区去推广更精准的名单，因为这个会攸关你的除了是名单奖金的提升，也会攸关到你就是赚取自动成交奖金的来源，因为我们的平台跟我们的这个成交高手是非常擅长去成交这种精准性的名单。好。现在呢，我要跟大家来示范教学，就是说怎么样透过这个 FB Group 去推广名单哈。那这边有5个步骤，大家可以把它记录下来。好，那通常为什么会用 FB Group 去做示范呢？因为其实 FB 是目前大家最常使用的一个社群平台。那有些人呢，他们每天都会用就是每天会上 FB 嘛。那 FB 找名单，那我现在就是用 FB 的这个社群来去收集名单。好，那第一个流程呢，必须要先登录我们平台的这个账号嘛。当你今天登录平台当你今天登录平台的账号之后呢，往这个主题知识库免费赠品的动线去。好，那我们点这个更多免费赠品。好，点进来之后，刚好跟大家讲嘛，如果说你要收集精准名单，最好到这个指定赠品奖金加倍送这个专区，我们来点选这个专区。好。然后呢，就会跑出这些精准名单嘛。好，比如说我今天要选择，我想要帮成交高手，我想要帮 Barnet 去收集这个重复自动收入的名单。好，那我就点这个项目。好，当你点出来这个项目之后呢，它是教你怎么样去看影片嘛。好，所以当我点这项目之后，我右边会出现一个我要推广，那我去点击我要推广之后。这个就是你的推广连结。大家记得一定要用你自己的推广连结推广，因为这个推广连结它会注意到会带上你自己本身的 ID。好，如果说今天当你去分享
这个连接出去之后，消费者他点了你的连接，系统会自动去记录到，这个连接当初是 Max 推广的，所以如果说这个大家点这个连接有任何的消费行为或任何流量填写名单的行为的话，都会计算到你的绩效。好，所以大家一定要用这个推广连接去推广。好，那我先把连接先复制下来，那我去找这个 FB Group 去推广嘛。那很多人他们会反映说，哎，我今天我只会用 FB，但是我 FB 的朋友不是这么多，那我可以利用我要怎么样在 FB 找到更精准的名单呢？因为我的朋友可能对赚钱的模式感觉还好。那通常的话，其实 FB 有很多的这些社团，这些社团呢，它有很多的主题，有聊音乐的，有聊流行的，有聊保养的，也有聊赚钱的。好，那它是用这种社群的力量呢，把这些兴趣相投的人，我们把它就是透过社群的力量呢，把它聚集在一起。好，那如果说我今天在这个搜寻栏位去找赚钱，你就会发现有很多的社团是跟赚钱相关的，那我们都可以去做加入。通常加入的话会需要版主做审核，我这边可以去做加入。那如果说基本上你可以判断说这个社团它的会员数跟它的互动性。如果说你觉得这个社团的会员数很多，然后它里面的文章也都有在互动，代表说呢，你在这个社团里面经营的成效是有机会可以酝酿出来的，那我们就可以在这些社团去做经营。好，那我现在有加入了一些社团，比如说像这个网络赚钱广告免费 po 文，这边的话就可以让我去放置广告的讯息。好，那刚刚有跟大家讲说要复制自己的连结嘛，我把自己的推广连结复制上去，然后在这个 FB 的涂鸦墙上面贴上我的连结。那当然只有连结的话，我们还需要给这个连结一些解释，所以我们可以到这个下方有一个商品定价及说明，这边会有这个文案。这个文案呢是解释这个推广连结的内容，把它贴上去。好的主题呢，我的标题可以打免费教你自动赚钱的方法，看短片再送$10。好，那我再把它修改一下内容。因为文案最好是简短，越简短越好。因为简短的话，它通常就是一个简洁有力的文案呢，可以驱使人去做就是驱使人去做你引导指令的一个动作。好，学会一个方法，让每个月好，那我可以打好文案之后呢，我这边可以在推广连接这边去下载一个图片放上去。到 Google 找好了。
图片。然后下载完图片之后呢，我就直接在 B 上面去贴一个图哈。那贴完之后呢，就可以直接按发布。好，这样就可以去接触到，这样就可以去接触到，就是这个社群他想要赚钱的人，他可以直接去浏览看这个短片。当这个社群的人他只要点了这个链接，留下名单，那就会进你的这个自动成交的系统。那当然你会赚取到名单奖金。好，所以大家可以把这个流程给记下来，然后多多的在去寻找一些渠道去推广，这个呢会有助于你在我们平台赚取奖金收益的来源哦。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去查询，就是说这个进来的名单是否就是它的一个奖金是要怎么去做查询哦？那大家可以去一样回到我们巴内的平台，好，然后去登录。好，然后在上方你再去按一下我的账户。好，接下来在左边呢会有这个机制的一个分类的选项嘛？那我们可以在奖金报表的一个栏位查询我们是否有赚到这个名单奖金，然后或者是要奖金。那这边进来之后呢，它就会有一个名单撇，然后推广奖金。那原则上的话，你的名单奖金这边都会显示，这边都会显示。比如说你这笔名单多少钱，然后这个成交多少钱，原则上的话，你可以在这边去查掉你的奖金的一个金额。好。那以上呢是我们针对这个营销高手这必修课程的一个介绍哈。那大家记得就是说要定期参加我们的直播课程，然后也要定期的到我们的培训网去做复习。然后记得就是说你购买营销高手之后呢，一定要先参加我们的这个认证考试。然后开通这个营销高手的认证资格，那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开始来推广名单，赚取这种收益。如果说各位有任何问题的话，你可以加我的微信或者是我的 LINE。那通常的话，我们这个1对1的部分呢，是透过这个 LINE@ 透过这个 LINE@ 来去做一个咨询的互动所以大家可以透过以下3个管道来跟我做联系。好，那以上是针对课程的介绍，谢谢大家。